电召得士服务公司 Uber 优步推出应用程序新功能，协助失聪司机更好地为乘客服务。新的闪光提示和发短信功能有助于减少司机和乘客之间的误会。来看记者黎佳怡的报道。当有电召服务需求时，应用程序就会发出闪光提示和声音通知失聪司机。一旦接受顾客要求，乘客就会发简讯给乘客，通知司机是一名失聪人士，乘客可以选择发简讯同司机沟通。20多名失聪司机在今年初开始试用新功能之后，服务满意度提高，同其他普通司机一样达到98%。公司希望新功能吸引更多失聪人士成为司机。我们有跟 SADEF 跟 SG Enable， 我们想就是继续培养我们这个 partnership， 然后继续找机会 economic opportunity 给他们的 member。失聪人士在考取执照前都需向当局呈报自己的残疾情况，他们需要有一定的听力，并通过听力测试才能获取执照。担任优步司机已有半年的吴良军希望未来有更多新功能助他提升服务水平。我是希望那个新进来的那个要求的那个讯号可以多延长2分钟，因为帮我的乘客提他们的行李的时候，我回到我的座位的时候，可能那个要求已经失去了。配合国际聋人节，优步在程序推介活动上感谢失聪司机。目前本地约35万人有听力的问题，社会及家庭发展部政务次长费绍尔出席活动时鼓励更多机构借助新的科技辅助残疾人士的日常生活，打造更具包容性的社会。